大家好，我是沈阳中科国威的张思佳，今天我将向大家展示一款温度变送器 NCS TT106。 NCS TT106 是一款工业用头部安装的模块化智能温度变送器，外形尺寸安装孔适用绝大多数现场接线盒。 NCS TT106 具有三种协议版本，分别为 HART、FFHE、Profibus PA。HART 协议的 TT106 已通过 CE、EMC 电磁兼容测试、FCG、HART 互操作认证和上海防爆站的本质安全防爆认证。我们提供规范的 EDD、GSD 文件，符合基金会 Profibus 用户组织标准，可在手操器、工控机等主站平台上集成应用 NCS TT106。NCS TT106 支持中国国家标准的四种热电阻、八种热电偶，可通过上位机软件选定所接传感器类型、热电阻机械限制、热电偶冷端自动补偿的开启与关闭。NCS TT106 在连接热电偶时，空闲的两个端子可外接 PT100 冷端温度传感器，更加准确地测量冷端温度。FFPA 协议的 TT106 支持用户自定义传感器类型，适用传感器类型范围更广。NCS TT106 具有精度高、温漂低的优势，按 PT100 传感器分度表检验，常温精度可以达到绝对误差不大于正负 0.15 摄氏度，温度漂移可以达到每摄氏度温漂不大于正负 0.003 摄氏度。按 K 型热电偶分度表检验，常温精度可以达到绝对误差不大于 0.4 摄氏度，温度漂移可以达到每摄氏度温漂不大于正负 0.025 摄氏度，此指标完全可以与国际知名品牌的同种产品相媲美。接下来我将向大家展示一下热电阻接线方式以及常温实测效果。在我左手边是一台高精度数字电阻箱，在我右手边是一台高精度台式外用表。NCS TT106 支持二线制、三线制、四线制接法，以 HART 协议的 TT106 为实例，以最常用的三线制接法连接电阻箱，用电阻箱来模拟 PT100 传感器，通过万用表来测量电流值，通过 HART 调制解调器连接 PC 机，并对 TT106 进行供电，通过 HART 上位机软件读取测量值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连接模拟传感器后的效果。首先将电阻调为100欧姆，此时我们可以看到测量值为负 0.0195 摄氏度。接下来我们再将电阻调为 138.51 欧姆，此时我们可以看到测量值为 99.979 摄氏度。接下来我们再将电阻设为 175.86 欧姆，此时我们可以看到测量值为 199.979 摄氏度。通过这几个温度值可以看出 NCS TT106 的常温精度完全符合我们产品手册中绝对误差不大于正负 0.15 摄氏度的指标，此指标完全可以替代国际知名品牌的同种产品。另外 NCS TT106 具有液位测量功能，其测量范围是0到4000欧姆，常温绝对误差是正负 0.035 欧姆，可用于多数输入式电阻信号的液位变速器。如果您想进一步了解该产品，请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谢谢。